下一个请来吴秉承师傅。佛叔好，对妈妈大家好。哇，这是什么啊？这么大菜，好香哦！光这个香味，你是不是在吞口水？对啊，怎么这么香啊？对不对？所以天气热，你觉得要吃这样？这个很下饭哦。这个哦，你现在看外面上面是不是肉？对，底下你没看到哦？没有，它叫芋头扣肉。所以底下有芋头咯？有，底下有芋头，你看啊，对不对？你说这一块吗？没错，这一块。啊，对对对对对，就是这一块对吧？被我戳破了。来，你就夹这块，这块就好。这是要给我吃的吗？给你试试。哇！哦，那叫胖，那红葱头的味道是？对，超香的。对，那它跟那个肉汁、芋头，然后再加那红葱，哦，好香哦。对，等一下这个哦，你只要知道是什么食材，哦，香味怎么带出来。交给电锅把全部的香味扣在一起哦，搞定就好了吗？就好了。哦，那赶快来看看我们的芋头扣肉怎么做。来，好，来这一盘哈。哦，这不管说你要腌个也好啦，你要当做家常菜也好啊。嗯，哇，光我这样端出来就一直在吞口水，很香。对对对，好，来，好，很重要的这里面哈，你看这颜色这么漂亮，对，这么入味。颜色这么漂亮，为什么？啊，因为就是酱汁重要啦。酱汁啊，所以这个我们先从酱汁来浇。好，好，来准备一个水晶碗。水晶碗。对，这边前面哈，这个素蚝油啊，就是因为素蚝油吗？啊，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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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怎么可能就素蚝油？里面你不觉得你吃的时候你有那种回甘？回甘，对，有复古的味道，对，有我想到阿嬷的那个味道。嗯，阿嬷年轻的时候，阿嬷年轻的时候，做给孙子吃的时候，对不对？阿嬷年轻的时候，来，真的，因为这道料理看着就是哦，很有生命力，是，对啊，所以这道妈妈学起来哦，这道菜是你可以当你的传家宝，可以当嫁妆，是，所以我才说阿嬷年轻的时候，阿嬷嫁过去就靠这一道，对，好，先把婆婆的胃把它抓住，嗯，老公就没有关系了。哦，对啊，嗯，来五香粉，你哪才问到了呢？你妈呢嘛，对不对？是啊，那这是我婆婆抓住我的胃。对啊，像我家也是啊。像我婆婆抓住我的胃之后，老公怎么样没关系啊？我先抓住老婆的胃。好的，来五香粉哦，哦加进来，然后这边有糖，一茶匙就好。好，米酒。你用这个装啊，顺便把这个洗一下。好，米酒两大匙，加进来。好，胡椒粉，白胡椒粉，来，这个拌一拌。好，就是我们的那个这个只是基本而已。基本哦。这个顶多你只有抓到老公的味而已。老公哦。好了，一定要加一样东西。哦，什么？才能跟蛤蟆的味道一样。蛤蟆。阿嬷，阿嬷，跟阿嬷，哎，搞不清楚，跟阿嬷的味道一样。什么呢？好，来，就是这个阿嬷爱加。哎，这叫哦，这是陈年豆腐乳。哦，用导入哦。一点爱顶年哦。陈年的菜这么黑。陈年它那甘甜味会一直回甘出来。哦，哎，对耶，我刚刚吃就那种感觉，对不对？嗯。哦，所以你不管肉也好啦，对。所以就是靠这个，对不对？三块。三块，啊，根本就靠这个。其他只是凑量而已。哎，怎么这样子讲？就是靠它、啊。来，这个把它拌开。哦。你就用筷子就好，哦，一直压它。真的耶，好香哦。香味就出来了。嗯、这好想再搓一颗芋头来吃。看，所以这个味道会让你吃了一口之后，你嘴巴一直会想再吃，会想再吃。来，就把它拌均匀。嗯、好了，这个是拌好之后哈。好。再来做下一个动作。什么呢？这样子你才会顺手。好，来处理肉。哦，肉。对，这个三层吧，哈。嗯，我今天这把碎哦。对，有较散的，有较肥的。对。所以喜欢吃瘦、喜欢吃肥的，你都可以抓到它的胃。好，来，然后就直接把它切一下。切薄片哦。有点厚度。哦，厚片。哦，有点厚度哦。我以为切八角，不是。慢，哦，有点厚度。一公分左右。差不多，差不多。好，你也刚春凤叔讲，其实这样子的厚度跟宽度已经差不多了啦。差几公分呢？对。啊，你给我给你吼，要会较大片嘛，斜晒，你就斜切就好，好，肉来这样子放进去，好，啊，这个把绝对要跟它做结合，哦，那怎么？所以你拿一只汤匙出来，哦，不是直接丢进去就好啊？不，这个捞一匙，哦，这边先腌肉，
腌肉直接用我们的酱，你看哦，酱你是不是里面的味道跟外面一样？是哦。很多的年轻小姐或者是不能直接放进去呢？因为这边我等一下还会用哦。来啊，这边好了之后呢，酱料都扒在肉里面了哈。是。再来，哦，一匙的莲藕粉，还要莲藕粉，给它包起来，啊，好，再把外壳刮骨溜。哦，阿伯，你看芋头是骨溜的啊，对，阿里宝宝骨溜是没有酥芋头啊，哦，对不对？哦，不能酥，不能酥，没塞酥的，没塞酥的，对，好来，我加一匙的这个莲藕粉，对，哦，所以像我们今天切的是片状的，对，那个中间就要把它小心剥开，是，有些地方它没有沾到酱，对，好了，这个有香味了，有，好，这个芋头呢怎么办？你没有经过煸之后，它不会香。那怎么办？你煸过之后呢？它很香。它香到你会觉得很讨厌它。真的吗？因为一口接一口。对，我喜欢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教妈妈一招更香的哦。好，芋头也是大概是切这种厚片，比肉再厚一点点，1.5倍这样子。对，好来，你看这油温哈，冷油对不对？对，你就先进去把它拌一拌。啊，为什么冷油？这样会干油。啊，不会干油，芋头那可能干油。哦，芋头比较高哦，除非你泡在里面，泡到它整个是熟的。哦，来，啊，现在全部把它泡均匀来，是不是？嗯，来，红葱头之前有叫过妈妈啊，红葱头这时候放哦，现在放啊，我以为要炒哎。哎呦，这最回头可以炒一些。来，蒜头，把它打到底。哦，这样子哦，这油很香哦。哦，这来这油盘滚滚哦。来，你看哦，鸡能杀三层的香味了哦，三层，对不对？等一下再加第四层进来。哪里还有第四层？哎呦，等一下你就知道了。那炸到怎么样啊？来，阿弟有打那这个哈，小块呢，金黄这边变金黄啊，有不？我看蒜头。对，嗯，这就差不多了。哦。好，来，后来阿弟要盘公公啊哈。是。阿弟。哦，这一块再放进去是。对，等这是该蛋蛋的，看，规定盘公公公公盘，啊，这把你把放落去哈，也降温。好，也降温啊，所以你就等它温度上来，这个肉香也就出来了。嗯，哦，你观光，那这里还有酱汁这么多哎。嗯，这是做什么用啊？后面加进来。哦，再加这个酱汁。对，好吧啊。那这样你可以扣了。可以了。哇，那鱼头颜色也好漂亮，肉也好漂亮。把它端出来。好。好，妈妈哈。嗯。啊，记得把哈。皮朝下，哦，朝下，哦，不，皮朝上，哦，皮朝上，反过来，哦，啊，因为这三把部分叠加，有无？哎，但你这油堆积的时候，它会沉在底下，哦，而且三把夹掉的刚好油脂，哦，都比较小，好，哦，啊，你给摆起来，好来，啊，其他的哈，要放芋头，底下堆一些起来，嗯，再堆一些起来，啊，芋头你给变落去，芋头，你真的可以扣两碗，好，啊，芋头先放一半，啊，先放一半，啊，来，酱汁一匙。哦，中间还要放这么多酱汁哦。对，来。哦，所以蒸的时候一直往下流这样子。对，所以上面再一层，再一层芋头。其实齁加起哇。丢。然后再淋一层吗？对。好。哇。再加酱汁过来淋。哦，这个三颗的这个成年腐乳。这里面吼，你要放三杯水。三杯水哦，这么久哈。所以这个是属于我那种中午就可以做起来的菜。是，其实你这个。我没洗头，今天做。你先把它做起来，其他的对都可以用。来，按给看没？我们也不用用保鲜膜，直接用盖子就可以。啊，这就可以了，切下去。好，三杯水的时间就可以扣出来。我们稍等一下。三杯水的时间，请看。来。哦。这样好了，盖子先。来。盖子掀起来。哎呦呦呦呦呦呦呦！看这一碗。哇。所以妈妈哦，家里有碗工，你就用碗工就好。来啊，这个哈，你就拿起来，放在这个抹布上面，嗯，好，然后盘子放着，好，要翻之前要先憋气，好，一二三，憋气，来，再来哈，一定要用菜刀打开，因为菜刀你要跨进来刚刚好，那有点空气有没有？好，晃一晃，哇。哦呦呦呦呦呦，哎，这个肉哦，你看，肉还没滑下来。旁边把它滑起来，好，完成。哎呀，超赞的腐乳扣肉。其实它最主要是芋头了，但是腐乳很重要。来来来，试吃。哇，所以看我们中间要倒很多这种酱汁，它才会有这样的感觉，对不对？
所以你看肉，你肉就要有一层酱汁，嗯，那包括外面再一层，嗯，所以那第一层倒下去就倒在肉上，对，第二层就倒在芋头上，对，哦，好好吃哦，嗯，因为整个都酥烂的，嗯，然后下面因为是那个我们把它往下排的时候，酱下去那个肉啊，就是瘦的地方，就一丝一丝的地方就含那个汁，对，嗯，干酱。它多余肉多余的汤汁呢，就被芋头吸收。对，所以这两个是互补的。哦，入口即化，真的要弄个挂包。嗯，芋头也是，哇，超松绵的。嗯，哦，好吃。而且这道菜哦，嗯，你怎么吃哦，它香味不断的飘出来，不断的飘出来。对对，很入味。对，所以你的口腔部分，嗯，你会觉得啊，再吃一口好了，再吃一口好了。哦，活夹，试试看啦！只要把它扣起来，味道都不会跑掉。那最记得就是那三块黑黑的东西，就是陈年腐乳。谢谢，谢谢。